章丘空荡的正信楼商场跟唐人中心不相上下，你进去过吗？你在深圳一个月能挣多少钱？我在深圳卖了6年的房子，几乎各行各业的人我都有接触过。我告诉你深圳每个行业最真实的收入情况。一般小区的保安保洁是4500到6000，商场超市的收银员呢是5000到6000，餐厅的服务员是4500到6500，办公室的文员大多都是6000左右。像出租车、网约车、快递跑腿的一般都是7000-8000，辛苦一点的基本能赚个万把块。像我们这种卖房子的，还有包括卖车、卖保险、卖奢侈品的，底薪都是特别的低的。运气好的话一个月能赚个2-3万，坏的时候连续几个月不开单都是很正常的事情。其实在深圳普通人工资高的也有，但大多数呢都是名牌大学出来的技术男和理工男，像南山各个大厂里的员工，福田各个金融公司里的白领，很多都是几十万的年薪。但他们要么是靠高考鱼跃龙门改变了自己的命运，要么是本身家境就不错，凭关系找到了一份好的工作。真正家境普通、学历普通、光靠能力能在深圳拿到稳定高薪的普通人真的是极少极少的。这确实是一座不看背景、不看出身、只看能力的城市，但来到了这座城市，我才明白，学历和背景本身就是能力的一部分，那是别人寒窗苦读20年，甚至几代人拼搏奋斗出来的能力。凭什么我们几年的努力就能超越别人几十年的奋斗？大家好，欢迎来到我们只说实话的频道。在影片的结尾还会有总结，喜欢我们的朋友请不要忘记订阅。2022年11月，全国所有的疫情全面开放，再也不用进行核酸了，所有的店铺正常营业，所有人去全国各地旅游不用进行核酸检测，也不用为了核酸检测而把自己买到的票或者怎么样的不能出去，也没有强制要求你所有的人要戴口罩，真的非常的方便，我们又一次迎来了自由。但是今天在这个商场这里看到了，虽然每个人都自由了，但是商场还是依然的萎靡。不知道是不是最近几年疫情的原因，很多人改变了自己的消费方式。不知道你们现在消费是选择去商场还是网购，可以在我评论区告诉我哦。今天来到这个小商场，这个商场其实它的门店和它门店里面的一些店铺其实都非常齐全，吃的喝的玩的应有尽有，而且从小孩到老人很多的店铺都包含在内了。但是却可以发现今天是周末的情况下其实是没有几个人的。像上海这边商场也是非常的多，你不管在哪个区或者是哪个小区的附近基本上都有商场会覆盖到，但是就很奇怪，这个商场它其实附近有很多的这种居民，但是生意就是非常的清冷，冷冷清清的，也没几个人在逛街。可能这边的营业的这个店员比逛街的这个客户还要多。现在很多商场都面临这样的困境，但是很少有人能去解决这个问题，能把营销做好。这就是当代这个商场的一些现状。双十一买了什么东西？没有买。现在没有什么特别想要的东西。21没有购物，因为还在学。今年我就买了一个洗面奶，别的我都没买，因为其实我不是特别注重什么双11、618这些，我都不是很关心。双11买了鞋，买了衬衫，我还买了洗面奶，大概花了400-500。双11，我准备买包包、指甲油啊什么。100多吧，要不然买了羽绒服，然后买了一个厚的那种雪地靴，800多吧，差不多。买衣服，买一些书，400块钱左右吧。对，我差不多300块。我深圳那边有房的朋友现在都彻底无语了，真的两个月都冒不了一次泡，冒泡的话都是溜玩或者出去耍一耍啊这种，平时基本上连工作都不怎么分享了。昨天看到深圳的一个砍房类节目叫《扶回工作室》。他们的一个砍房节目就是科技园的一个房子叫阳光月海，88平的，他们砍价到800多万，也就相当于单价10万一平吧。这个房如果说单价10万一平，肯定很多人还是，比如说我们成都的朋友听到的话，肯定觉得哎，还是挺贵的呀，还砍什么？但是我要告诉你，这个盘，其他盘深圳的我不太熟，但这个盘我特熟，因为以前我每次去深圳
就是说基本上都会去这个盘附近逛悠逛悠。啊，这个盘它的位置是没得说的，是在南山的科技园，就是深圳的科技行业的老巢，腾讯就在背后，就是它这个楼盘的背后就是腾讯的总部。读的学校好像是叫什么南二外嘛，是什么，反正也是个顶级学校。它这个盘本身质地，就说肯定说它产品力这些是不怎么行的，这个就不说，但是它的主要的东西就是地段是深圳可以说是最黄金最优秀的地段了。这个房子最高的时候我记得大概是卖过14万多到多少，反正14万到16万这个价格，就最高成交区间应该到过这个边，都记不清楚了。那现在降到这个份上还是这样的一个位置，真的是让人不寒而栗。所以说有时候我看看成都这些房地产市场，有的时候看起来又有感觉有点后怕，就每次看到这种深背后都是一阵冷汗。这是深圳，深圳再差也是中国最好的城市之一，还是而且是深圳的南山区科技园，你想想腹地的腹地都成这个样子了。最后想跟大家分享的是，最近的一项研究表明，由于对中国经济下滑和房地产市场陷入困境的恐慌，中国公众对现状的不满情绪正在不断升温。当习近平将安全问题置于首位时，中国民众更加关注的是经济发展。根据美国晨间咨询公司周三11月8日发布的中美关系现状报告，中国成年人对国家发展方向的满意度已经低于中国共产党在最困难时期的水平。2022年，中国人的不满情绪升级为广泛的抗议活动，支持中国政府。晨间咨询公司的调查显示，中国成年人认为，他们所生活的社会已充满了不满和疲惫。这种悲观情绪使得人们将经济发展和社会稳定作为最重要的任务，甚至超过了国防问题。晨间咨询公司上个月发布的一份报告指出，在过去的5个月中，与国际竞争对手的竞争一直是中国人最不关注的政策问题。长期以来，经济增长一直是北京的主要政策重点。但随着经济增长步伐的放缓，中国的战略思维开始转变，将经济自主和全面国家安全提升到了纯粹的经济增长之上。国际媒体常用安全执念来描述中国近期一系列的安全行动，这种安全执念已经成了一道无法消除的阴影。晨间咨询公司发现，中国的内部困境及其产生的影响也转化为对西方态度的软化。研究表明，从4月到10月，认为美国是敌人或不友好的中国成年人比例下降了9个百分点，而对缓解中美军事紧张局势感兴趣的比例则上升了6个百分点。报告认为，中国公众对美国态度的软化可能更多是由于对中国经济疲软的焦虑，而非由于地缘政治的变动。在中国经济面临挑战的时刻，其外汇储备的变动情况具有深远影响。近期数据揭示，中国的外汇储备多年来未有增长，而其外债却在稳步攀升。专家们警告，假如对欧美的出口状况无法得到提升，人民币持续贬值，外资撤出的速度可能会加快，这将进一步削弱外汇储备，甚至可能导致资本出逃。据中国国家外汇管理局发布的数据，截至9月底，中国的外汇储备规模为31,151亿美元，较8月份减少450亿美元，降幅为 1.42%， 这是中国外汇储备连续第二个月下滑，也是近七个月中的最大降幅，是2014年达到近40,000亿美元的历史峰值以来。中国的外汇储备就一直在下滑，从2017年到今年上半年一直在3,000亿美元附近波动。虽然中国的外汇储备数量看起来颇为可观，但考虑到外债规模，事情就没有那么乐观了。至今年6月底，中国的外债余额为24,338亿美元，这意味着真正的境外汇储备实际上只有6,800多亿美元，这还仅仅包括了政府、银行和企业的境外借款，并未包含进入中国的数万亿的直接投资和金融投资。虽然这些投资并非债务，但最终还需要用外汇支付外企的撤资和利润汇出。一般来说，国际贸易是影响外汇储备的主要因素之一。尽管中国声称年年有贸易顺差，但外汇储备却多年未见增长。今年上半年，中国商品在美国的进口比例已经降至20年来的最低点。如果对欧美的出口形势无法改善，长期来看，这将对中国的外汇储备产生非常大的负面影响，可能会使中国的外汇储备降至令人担忧的水平。这样的担忧情况可能会引发资本出逃，加速中国的外汇储备的损失。今天说到这里，喜欢我们的话请点赞订阅，我们将一如既往的为您提供真实的报道。